即大概所见啊，平民民教授吼，伫四月七八透早吼五点五十五分过身去啦吼。啊，即、這个消息传出来了，伫台湾差不多若有咧关心台湾前途的人吼，拢感觉真唔甘啦，啊嘛足感觉，你讲意外嘛是意外，但是。较认捌平生吼，伊有在来往的人嘛，知影讲一天总是会到啦吼。因为平生嘛九十九岁啊啦吼。大家拢知影平明明教授对咱来贡献吼，伊是去日本留学，了后去法国留学吼，是一个国际化的专家。伫战后对日本倒来台湾了，就伫台湾大学伫即个法学院吼。做这个国际化的教授，因为伊对这个国际化的了解，所以迄阵蒋介石嘛真重视吼，就拜托伊做这个咱台湾驻联合国代表团的这个顾问吼，伊真少年就做台台政治系的主任吼，所以会使讲是伫战后吼，伫台湾互人足注目，嘛是一个好。这个国民党政府本来足想要甲伊重用，变一个学者，伊嘛算做十大杰出青年，不过平明明教授伊有伊家己的想法啦，所以伫1960年代，伊就发现讲台湾要阁继续留伫联合国是有困难，而且呢，这个台湾和中国应该要分开。一边一国，来处理这个台湾的将来的问题，所以伊和伊的学生谢聪敏，还佮这个魏定调三个人吼，伫1963年，因发表一个台湾自救宣言。这自救宣言其实讲起来，迄个主张到今仔日过50年啊，60年啊，也都是足现实、足实在的。嘛足正确的建议啦吼，足简单，伊就是讲台湾和中国就是无关系啦，咱各自拢是家己一个国家，所以应该用台湾的名义参加咧吼。第二就是讲安尼，当然要制定新的宪法。这个中华民国的宪法是过去中国大陆摕过来的，所以已经无适合台湾的。第三当然就是讲，这个国家就要现代化，法治吼，军队要国家化。这个各种的这个自由民主人权的保障，做一个现代民主国家，应该就是向这个路行啦吼。这款的主张，即卖咱听起来拢认为讲，这就是应该当然啦。唔过，伫1960年代吼，这对国民党来讲是一个足大的禁忌啦。因为迄个时阵呢，国民党是想要反攻大陆的，是讲台湾要代表整个中国的，所以向中国。在争取联合国的代表权啦吼，所以平明明教授因发表这个宣言，当然就随即有人掠去吼，随即掠去，所以三个人拢互人掠去，这个魏定调和谢聪敏拢去用判刑吼。平教授呢，因为伊是一个国际的法学专家，所以迄阵全世界的压力，美国的压力对国民党政府真大，所以到尾啊是甲伊软禁起来吼，软禁。24点钟派人监视，袂当阁回教册。结果真戏剧化，就是讲，伊伫1970年，伊有法度伫国民党这种重重监视之下咧，伊逃亡成功，伊透过国际的这个帮忙，用日本人的护照，化妆，对这个海关对机场处理，结果国民党无发现吼，甲伊监视的人阁逐工写报告，讲伊还阁伫迄间厝内里底，其实已经出来了吼。所以去到水电得到这个政治庇护了，伊阁转去美国大学教书，所以迄阵会使讲是轰动国际社会的一个人权的事件啦吼。平明明教授去到美国，当然
马上就得到美国的台湾同乡足大的支持啦吼。海外的台湾人开始咧推动这个台湾独立的运动，啊咧争取台湾的国际地位，伊拢是一个足重要的精神领袖啦吼，所以讲是一个台湾人足尊敬的领袖。但是当然国民党是搞统治啦吼，所以伊变作伫海外流亡，拢袂当回来，啊而且呢，伊也爱真小心吼。下面去有国民党的电务，还是讲政治人员的这个对杀哦。啊，我是伫学生时代，我就读过伊的《台湾自救宣言》，啊，加这个伊有一本真出名的册《自由的滋味》哦。当然，这伫台湾拢是禁册啦。不过，七零八零年代了，若有国姓的台湾人要看到这个禁册，嘛不是遐困难哦。所以，学生时代就真。尊敬讲啊，这是台湾人的一个先知啦吼。啊，到到八六年，我去美国留学，伫伯克莱读册，煞我有巡回全美国的各地同乡会去做演讲。迄个时阵，彭教授有出来听我的演讲，所以阮较第一遍见着面。伊带我倒去因厝，其实伊真少予人知影讲伊住伫底，因为伫美国，伊尽量减少予人知影讲伊是住伫底吼。因为伊要避免这个国民党的这个统治的困扰吼，所以伊无住伫台湾人的社区，伊完全住伫一个拢总是无台湾人伫住的一个庄卡啦吼。啊，去伊的厝，伊当然足关心我要倒来台湾了，想要做的工课，啊，伊嘛足想要了解台湾的代志啦吼，因为伊虽然人伫海外，伊逐日拢是咧注意台湾到底。有发生什么代志吼？迄阵我有甲讲着，我回来了会推动这个二八的变化，啊，伊就感觉着讲哦，这可能嘛有危险嘛吼，特别交代我都要注意安全的代志。啊，我八七年推动二八变化的时，确实迄阵戒严还袂戒毒，所以顶部部队吼，拢逐阵都甲阮包围啊，顶压，但是。迄个时阵，我也无感受到讲这个人生的这个自由有受到危险啦。但是到啊这个政治犯联谊会啊成立的时呢，蔡友全含这个柯祖德含两个政治受害者，因伫这个中庭内底联入去讲台湾应该要做一个独立的国家的时，国民党掠这两个人吼。啊！迄阵，阮为着要甲因声援，啊，阮就发起一个新国家运动。阮主张讲，主张台湾独立就是言论自由尔，无应该当作叛乱犯吼。啊，迄个时阵，国民党可能想讲，哇，啊这安尼掠人，敢若阁袂惊吼？啊，这主张台湾独立的人，阁继续全台湾安尼串联吼，啊，伫街头咧示威嘛吼。所以，迄阵高检处就。政治人员做一个案，就是讲对巴西回来的一个台商，甲抓起来，讲伊是台独，啊，然后伫这个监狱内底呢，就逼这个人讲爱写自白书，啊，这个自白书顶管就叫伊加话啦吼，就讲我是伊回来台湾要找这个岛内的台独的负责人。啊，其实就是高检署准备要甲我抓，要起诉。好佳哉，迄阵就哩暗部有一个记者在找这个高检署的新闻，去看到因这个起诉书啦，已经准备好的起诉书，所以就走来甲我讲。啊，而且这个消息，透过郑南榕的杂志社啦吼，啊，从写出来。啊，迄阵彭明敏教授伫海外咧做台湾人公共事务会的会长，就是法派。诶，这个规定，啊，伊从随安排吼，美国的国会办这个听证会，就是讲要做台湾的人权的这个状况，诶，这个听证会，啊，就是特别邀请我啊去啊做证。啊，其实本身就是想讲透过美国的国会议员吼、来关心我的这个安全啦吼、所以我迄是1987。诶，这个差不多七八月啊，吼，
五二八迄个运动刷，啊，佮即个新国家运动哦，了我从飞去华盛顿 D.C. 哦，啊，平教授坐我去国会，啊，拜访即个众议员 Soraz， 啊，佮即个参议员 Pair， 啊，即拢是伫美国的国会吼，上关心台湾的国会议员啦吼，啊，因为安尼，因对国民党迄边就提出。经过讲，袂使学别个人哦吼，啊，这个人是人权会会长，哦，伊个人权，阮真关心就对啦吼。啊，因为安尼，我讲起来真幸运吼，啊，躲过这个迄阵，互因逮捕起诉的命运。啊，结果88年呢，蒋经国过身，李登辉用副总统的身份接任总统，哎，这个台独案全部去办了。所以迄个官司都不了了之嘛，啊，这是皮尤明教授吼，啊，对我的一个照顾啊，我一世人永远都拢记掉的吼。啊，后来李登辉上台了，伊就开始讲要取消海外黑名单嘛，啊，要推动这个啊总统直选、国会全面改选吼，即宪政的改革嘛。啊，当然我都一直讲啊，爱邀请皮教授回来台湾吼，啊，参与伫这个总统的直选。啊！迄阵海外的同乡嘛，足支持皮教授，所以包飞机送伊回来，吼、哦、啊，就伊安全的考虑啦，吼、哦、啊，安全入境了，李登辉的政府嘛，算真善意取消这个通缉，哦，啊，伊回来了，伊的学生，林明星律师林成一，这个董事长，佮一个第二号先生，对美国回来的同乡，吼、哦。因三个人啊，奖出1000万，啊，甲成立一个平民民的文教基金会。啊，迄阵平教授就叫我去做这个基金会执行长，所以啊，阮就开始准备讲吼，要支持平教授啊，出来含李登辉竞选总统啦吼、啊。当然，迄阵阮拢知影讲要选赢李登辉是真困难啦吼、啊，因为李登辉伊是执政党啊，国民党过去资源真多嘛吼。啊啊，而且台湾人内底嘛，真侪人对李登辉有寄望，所以，阮知影讲平教授要竞选总统，唔是遐简单啦吼。不过，这是台湾人第一遍的总统民选，啊，阮感觉平教授吼，伊过去无要做国民党的官，无要让国民党收买，甘愿流亡海外，坚持台湾人要追求独立的这种的信念吼，伊来竞选总统是一个啊，足适合。诶，一个挑战者啦吼，啊，结果嘛，透过民进党的初选，啊，成功取得这个候选人的身份，又来和李登辉啊，伫这个电视公开辩论吼，台湾的前途吼，啊，我感觉迄是一场台湾历史上吼啊上界重要，两个上优秀的日本时代就培养出来的台湾的学者吼，伫战后吼，经过那个。50-60年较有机会吼，啊，台湾人要选家己的总统吼，结果是哦，平教授用李登辉两个吼，啊，代表朝野安尼来竞争吼，总统选举了，因为我后来有闹入去立法院，阮有一挂人组织新国家连线，啊，平教授后来嘛佫组织一个建国会，啊，所以阮就常常拢有机会做伙啦吼，我感觉。差不多台湾若是有这个独立思想的人也好，团体也好，大家拢感觉平教授就是一个精神领袖啦。虽然伊年纪大，伊就真少去参加这个公开的活动，啊，毋过伊若写文章，大家拢足爱看啦，因为伊的文章拢短短啊，但是呢方向足清楚，啊，迄、那个思考逻辑足清楚的啦，啊，拢会指出台湾的问题到底伫底，啊，这个。啊，执政者的问题一堆，啊，台湾人应该安怎拍拼？所以我常常讲，伊敢若袂输台湾的这个独立建国运动的一个灯塔啦，吼、哦，迄趴会伫遐，就是予大家看到方向，大家足清楚，知影讲要安怎行吼。伊尾仔即几年年岁侪了，事实身体是渐渐衰弱啦，所以。我有当时会去遐看，但是吼，伊要出门拢真无方便啊。伊也介无爱共交流啦吼。加在是伊的秘书，即个吴慧兰小姐吼，拢常常会甲阮报告伊的状况。所以从一个月前吼，伊就讲，
平时身体已经足无好，可能随时拢会转去天国吼。所以嘛，早一个月前就安排这个罗仲义牧师去甲伊洗礼，吼、哦。我迄阵就有感觉就讲啊，平教授可能家己知影讲时间到啊，啊，就无想到吼，阮四月初七暗，我含罗仲义牧师、李晓峰、这个吴念真、林义明、洪三雄、几个好朋友啦，阮做伙咧食饭的时候，大家有讲到平教授，拢讲啊。足烦恼的吼，今仔平时可能冻袂久啊。无想到讲啊，第二天早起，伊就再见啦吼，伊就去予上帝甲伊叫倒去啊吼。啊，所以虽然阮本来嘛知影讲这今晚会发生的代志，但是呢，嘛拢足希望讲这个时间莫来遮紧啦吼。啊，伊99岁啦，若要算台湾岁，嘛会使讲100岁啦吼，算嘛是。长退休啊！伊是伫伫困的当中，足和平、足安、平安安尼种过身吼，啊，拢无艰苦着吼。我感觉这也是一个福报啦吼。啊，就是讲关心平教授的人，大家嘛感觉讲伊的人生吼，实在是充满挑战，啊嘛充满困难，但是伊嘛非常坚持，一世人无放弃伊要追求的目标和伊的信念吼。大部分时间伊拢足孤单，家己一个人吼、因为伊要逃亡的时呢，伊也唔敢让伊的太太囡仔知影。啊，伫海外嘛，家己一个人，唔敢和人来往吼、所以伊已经养成讲家己照顾家己，伊一支手尔，咱大家拢知影，因为伊有一支手伫二次大战的时候，伫东京美军轰炸日本的时候，就去用炸断去啊。啊，你看一支手，家己要做厝内工课，家己要。照顾家己的生活，出门家己开车，实在是意志足坚强，靠我都做到这点吼。啊，这也是我咱种钦佩吼，一个台湾的足勇敢啊，有先知的智慧啊，佮真坚持，啊，佮绝对无要妥协，吼、的一个人格者啦吼。啊，我是感觉讲，因这代的像伊啦、李登辉这款的人。无去了，咱即卖台湾的社会啊，要阁出现即款的遮优秀的领导者，可能有相当的困难啊！吼，啊，这是咱大家爱共同啊，看要哪个拍拼，还是讲啊，要哪追随因的脚步吼？确实，咱有足侪爱反省的所在。